传染性的胸膜肺炎被我们俗称为烂肺病，有很多养羊人到底在问说能不能治，到底能不能治好？从去年2024年一直到咱们今年，现在已经是2025年5月的中旬了，还有全国各地大面积的养殖户备受烂肺病的煎熬，给我们养羊人带来了巨大的损失。那么今天呢，大兵通过这个视频分享给咱们所有的养羊人，咱们到底应该怎样去做，才能够彻底的治愈烂肺病？在说之前，先给大兵点个关注，红心五角星。首先，咱们要先了解烂肺病，知彼知己，百战不殆嘛。那么传染性的胸膜肺炎，咱们俗称的烂肺病，羊群一旦感染以后，高烧不退，不吃不喝不反刍，还有的呢，甚至严重一些的，到后期流一些铁锈色的鼻涕，有个别的羊呢还会出现拉稀。那么病羊在临死的前几天的时候，会出现大量的喝水，到最终体温下降，导致羊群的各个器官衰竭，导致死亡。那么烂肺病呢，咱们的羊群还分为慢性的和急性的。急性的里边呢，还有一个最急性的，羊群一旦感染以后，压根儿就治不了，它会在24个小时以内造成死亡。咱们常见的也就是说急性的，羊群从一发病第一天的话，到后期的话，快的15天。那么在它发病10天之前的时候，咱们如果说正确的给它用上药以后呢，咱们家的羊群就会得到有效的控制。那么再来说一说慢性的，慢性的羊群感染以后呢，它也是发高烧。以上的这些症状呢，它也都有，但是它不像急性的来的那么快。如果说它没有得到好的治疗，没有得到有效的控制，随着时间越来越长，那么它的症状也会越来越严重，到最终它也是导致死亡。所以说呢，咱们就是说羊群感染了烂肺病以后呢，也就是说中期之前咱们完全可以解决的，那么到了中期以后，基本上它是治不了的。那么要想解决烂肺病，不是说通过咱们打2针就能打好，它必须得是一整套方案，一定要通过中西医结合，包括咱们食补，咱们的羊群才能够彻底的去根不复发。首先，咱们只要是有病的羊，全部都给它打上一个牛羊肺疫清，1天1针，连续打上3天。如果说有出现高烧不退的，下不来的，咱们可以给它打上一个混感金方基本上也是打上3天。再给咱们的羊群料里边把麻杏石甘散和金防败毒散，让咱们家里边全群羊都让它吃上，加倍剂量。再给咱们的羊群水里边把鱼肝油还有板青颗粒都给它兑到水里边，因为它可以提高咱们羊群的身体免疫力。板青颗粒呢，可以清热解毒败火。你按照大兵这套方法去做的情况下，咱们家里边的羊群治愈率极高，而且不易复发。以上呢，希望咱们所有的羊人一定要牢记，我是大兵，养殖路上有任何的问题可以随时来咨询我。